老公用我订月子中心的钱给婆婆买了大金镯子，却在网上提问：老婆提出月子要做42天，该同意吗？我只顾生孩子，没来得及算账。女儿出生后，婆婆在朋友圈发我喂奶的照片，并配文：儿子辛苦了，给我生了个孙女，努力，明年让我抱大孙。我也发圈，配图宫经协议书，秦家可要绝后了。某些男人可生不出这么可爱的闺女，因为羊水破了。此刻我正躺在后座去医院待产，老公在前面开车，急得额头上全是细密的汗珠，就连后座的躺椅都是他半个月前就弄好的，生怕我突然生产来不及。为了缓解即将生产的焦虑，我拿着他的手机刷短视频。我老婆就很懂事，月子只做了7天就下床洗衣服了。毕竟我妈年纪大了，不能碰冷水。要是每个女人像题主老婆一样，月子都做42天，这日子还过不过了？我老婆顺产的，我让我妈不要洗小孩衣服，等小孩没衣服穿了，她就坐不住，只能自己洗了。顺产的还矫情啥呀？当时生完都自己走回病房了，洗2件衣服没啥不行的。弹窗内容让我的火气蹭蹭往上窜，顺手点进去想对战几个回合。1年前婆婆切除子宫息肉都休养了3个多月，我生个孩子连42天都不行。可就在点进去之后，我才发现题主是我老公秦阳，老婆提出月子要做42天，我该同意吗？问这个问题主要考虑3点：一，因为我妈1年前做过手术，还没恢复好，平时给全家洗衣做饭已经够累了，要是再伺候我老婆坐月子，我怕她受不了。二，这几年因为我爸崴脚，我妈手术，接二连三的事情耽搁，他们已经好几年没有回老家了，都想早点回去，给祖先们扫扫墓，祭拜祭拜。三，我老婆身体本来就弱，需要多运动，孕期卧床保胎到现在已经很久没有活动了，我怕她坐月子太久了，不利于身心健康。老婆再有不久就要生了，怎样跟她说她才会理解我的苦衷？不想跟她吵架，毕竟肚子已经很大了，我怕万一她生气，会影响我儿子。发帖时间是1个月前，我和她商量请月嫂还是去月子中心的时候，月嫂28000，月子中心65000，她迟迟没有说话，直到我说自己出钱去月子中心住42天，她才坐不住了。是她自己说，到时候让她妈来照顾月子，别人她不放心。她一贯体贴婆婆，省下来的钱可以给妈买个大金镯子，她一辈子省吃俭用。我看了心疼，帖子下面有传授经验的，也有骂她的。那些说自己老婆乖懂事听话，如何调教老婆的回答，她都一一点赞收藏。而那些骂她孝心外包，老婆不生孩子的时候，你们家是没祖坟吗？的回答，她一个一个骂了回去，说他们反了天了。看完这些，我感到全身的血液都逆流而上，脑瓜子气得嗡嗡作响。他发帖的头像还是我和他谈恋爱时的合照，甚至在此刻，他还在关心我：老婆你还好吗？咋不说话了？肚子开始疼了吗？我们马上到医院了，你再坚持坚持。看着他虚情假意的关心，我心里是遏制不住的怒气，原本就破了水的肚子气得开始宫缩。我厉声质问他：你发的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不能好好坐个月子吗？他怔愣了一瞬，像是想起了什么，透过后视镜看了我一眼，显然是心虚了。我就是发着玩的，妈也说了，要伺候你月子的，都这时候了。周琦，你可别闹，千万别生气，等儿子出生了，你打我骂我都行。我怒不可遏，但突如其来的宫缩让我不得不平复情绪。
我不断深呼吸，尽量平缓道：“秦阳，为了这个孩子，我打了多少保胎针，受了多少罪，你一点不体谅吗？这个孩子怀得这么艰难，原因在于秦阳。”可秦阳却不耐烦了，不屑地说：“还要我们一家怎么体谅你？你说不上班就不上班，你躺在床上，我妈伺候你吃喝，我赚钱养家多不容易，你不知道。”我血气上涌，挣扎着想坐起来和他争辩。你要是这么不讲理，我回我自己家坐月子，孩子也跟我们周家姓。秦阳急了，在哪儿坐月子我不反对，只要能照顾好你。可孩子怎么能跟你姓？宫缩越来越规律，马上到医院了。我没时间跟他废话，就被医生护士抬上了产床。去打麻将的婆婆也姗姗来迟，在我即将进产房的这一刻，装模作样的和秦阳一起挂着泪珠目送我。此刻我只觉得心寒，由于产前情绪剧烈起伏，孩子难产，生了1天1夜，受尽了苦楚。期间医生喊了几回家属，都不见秦阳和婆婆的影子。还是护士怕我体力不支，给我喂了几块巧克力。女儿生下来让我看了一眼，就被抱了出去。等我缝完伤口出去时，产房门口空空荡荡的，秦阳和婆婆都去围着孩子看了。我被护士推回病房，疲倦极了。我闭目养神，想着回病房了，好好休息休息。婆婆看都没看我，却一把掀开了盖在我身上的被子。我看看刀口大不大，这一胎生了个赔钱货，明年还得为我老秦家生个带把的。其他病房陪床的男性不怀好意的眼神往我身上瞟。刚生完孩子，我的下身什么都没穿，我的脸疼得一下红了。生产后的疲惫和疼痛却让我发不出声音。我看着站在角落玩手机的秦阳，几次用眼神寻求他的帮助，可他根本没看我一眼。我小声哀求：“妈，快给我盖上被子，别人都在看。”婆婆倒像是没听见似的，将被子掀得更开。刀口太大可不行，男孩调皮，不好怀的。我左手扎着针，只能用一只手无力地摸索着被子，想要盖上。旁边的男人笑得更猥琐了，甚至掏出了手机。我急了，在床上用劲扑腾了一下，扯到了刀口，倒吸一口凉气。反倒是护士发现了我的窘迫，替我重新盖上了被子。听着婆婆的喋喋不休，她的白眼都要翻上天。最好2年后再要2胎。再说了，要不要2胎，要遵循产妇自己的意愿。婆婆听罢，又转头瞪着护士，哪里等得了那么久？他们2个都30几岁了，再晚她都生不出来了。你小小年纪说话要负责任的。看见护士不理她，婆婆不依不饶：“是不是你们医院技术不行，还是专门为了收剖腹产的钱，害得我抱不上孙子？”护士看着无理取闹的婆婆，懒得再和她理论，仔细叮嘱让我好好休息。婆婆追出去喊：“胎盘可给我留着，我知道那东西贵，我要给我儿媳妇吃，好生儿子。”艰难地喂完奶后，女儿睡了，我躺在病床上打开朋友圈：“儿子辛苦了，给我生了个孙女，儿子加把劲，再接再厉，争取明年让我抱上大胖孙子。”玫瑰表情，玫瑰表情，爱心表情，是婆婆发的。配图是我给女儿喂奶的照片，照片里没有我的脸，只有女儿含着乳头的侧脸和我还没完全缩回去的肚子，没有任何遮挡，就这样直接发在朋友圈里。不知道她是什么时候偷拍的。评论区是老公嬉皮笑脸的回答和他亲戚们的回复：“秦阳妈，您就安心等着吧，果果一定会带个弟弟来的。”龇牙表情：“秦阳大舅，这儿媳妇不中用啊，我家伟伟可是一举得男。”得意表情：“秦阳二姑，
琪琪的奶水好不好啊？又看着扁扁的，孩子能吃饱吗？点赞的人更是不少，从秦阳的叔伯舅舅到他们村里人，以及很多只有一面之缘的堂兄弟。紧接着是秦阳的朋友圈，牛掰，7斤6两，老子就是爹。配图是远远拍的被包被裹住的女儿，底下有共有评论：兄弟厉害呀，哪儿掉的？发个位置呗。我两眼一黑，叫来了秦阳，你让妈把朋友圈删了，重新再发。我的胸都被他照进去了，我着急地用气声说道。秦阳眯着眼睛，嫌恶地看了一眼我的胸部，随意哦了一声就出去了。婆婆从食堂打包了稀饭回来，我还没说话，她倒先开口了。我看朋友圈发的挺好的，怎么杨洋跟我说你要我删掉重发？我压着怒火解释：妈，你发的时候仔细看看照片，我的私密部位都暴露了，怎么能发在朋友圈呀？婆婆嘻嘻哈哈，毫不在意，这有啥？孩子饿了吃奶是常事。再说了，你又不是黄花大闺女了，都生完孩子的女人了，谁还想看你呀？生孩子的时候光着身子走来走去，也没见你这么要脸面。我又疲惫又心累，你那样发出去，让我和秦阳的面子往哪儿放？以后我们还怎么见那些亲戚？这么一说，婆婆可来劲了，还说什么面子不面子的，你没能生个孙子出来，已经让我老秦家丢尽了脸面，花了那么多金钱精力让你怀孕，你却生了个丫头片子出来。依我看，你抓紧生个男宝才是让我儿子面上有光。我气急了，摔了喝粥的勺子，抓紧删了。你懂不懂尊重人？婆婆脸黑了黑，转而又拿腔拿调。那么多人点赞祝福呢，这时候删了，让别人怎么想？让别人揣测秦阳是个怕老婆的，就连婆婆的朋友圈都要被儿媳妇管，说出去多丢人呐！她眼珠子滴溜转着，是诚心气我。门外是秦阳的声音，原本趾高气扬的婆婆瞬间拿起抹布，跪在地上擦我刚刚洒在地上的粥。我懒得再和她争辩，低头沿着碗沿喝粥，眼角余光却瞥见婆婆手腕上戴着的大金镯子，我瞬间血气上涌，气得浑身发抖，连带着刀口都疼了起来。结婚7年，我们感情一直很好，唯独秦阳那方面不行，从婚后第2年开始备孕，一直没有成功，做了很多检查，医生话里话外都是男方的问题，要生孩子只能宫经，秦阳根本接受不了。面对各种催生，我只好全部承担下来，对外一致说是我的问题。婆婆一直给我压力，甚至给秦阳介绍合适的相亲对象。我也想过离婚，但在压力之下，秦阳总是冲在前面替我扛着。看着他对我的好，终归是舍弃不下这么多年的感情。于是我们接受了宫经，便有了果果。为此我辞去了月入过万的工作，专心养胎。没想到秦阳竟然说我是躺在床上让婆婆伺候。我打了那么多针，受了那么多苦，想安心做个月子，在他眼里是不懂事不乖，日子肯定是过不下去了。但我目前最要紧的是养好身子。住院这几天，我每天都下床活动，争取能早日自己活动，不被他们摆弄。这晚，我床边没有一个人，我拖着身子去卫生间，婆婆的声音自里边传来：“儿子啊，周琦怕是生不了了。照我说，你赶紧和这个女人离了，给妈生个大胖孙才好。”秦阳先是犹豫了一会儿，顾左右而言他：“妈，琪琪刚生完，您小声点，被他听见了不好。哎，可怜我的儿，摊上这种媳妇，你年纪轻轻事业有成，娶个不会下蛋的母鸡，花了那么多钱，耗了那么多年时间，就生了个丫头片子，以后你的家业可给谁继承哦？你工作这么辛苦，
最终便宜了外人。婆婆不住地叹息。我哑然失笑，什么家业，80平2室1厅的30年房贷嘛，顾不上伤心。我赶忙拿出手机，偷偷将这一出好戏拍了下来。日后我和秦阳离婚，也许用得上。秦阳将声音压得更低：妈，现在还不是时候，等他身体恢复好了再说吧，免得别人说我们秦家对他不好。当初花那么多钱做什么试管，我就不同意。没和别人试试，怎么就知道是你的问题？万一是他克你？婆婆愤愤道。听到这里，我的脑子嗡的一下子炸开了。婆婆竟然知道我们做试管的事，也知道不孕的原因在秦阳身上，可为什么这么多年总是对我冷嘲热讽，话里话外说我是不下蛋的母鸡？作为儿子，秦阳十分孝顺，这也是当初我看上他的一点。为了分担秦阳的压力，婆婆做手术，我端屎端尿，吃喝拉撒全是我伺候，无一不是尽心尽力，最终落了个里外不是人的下场。秦阳没说话，婆婆叹了口气说道：哎，造孽呀！既然咱们老秦家命该如此，就让周琦再受点苦，生个儿子了再离婚。秦阳犹豫着开口了：妈，儿子不儿子的，现在不讲究那个，只要生下来了，我都会当做亲生的来养。听完这话，我的心里莫名升腾起一股感动。可就在我以为秦阳会念及我们多年夫妻感情的时候，他接着说：只是现在还不能离婚，等果果大一点，法院会判给我。他手里的3套房子顺理成章会给果果，1套300-500万，到时候全是我们家的。心中那抹感动瞬间化为灰烬。亲耳听见秦阳这么说，我难过的无以复加，全身剧烈颤抖，身体上的痛远远比不上心痛。婆婆得意地举起手腕：儿子啊，这大金镯子戴着就是好。和妈一起打牌的阿姨都直夸好看，要是再多几套房子，我在这些阿姨圈子里也算是1等1的人物了。秦阳责怪道：妈，你也真是的，说了晚些日子我找他商量一下再给你买，你非要立马就要，擅作主张拿了他的钱，等下被他发现了我不好交代。婆婆得意道：有什么好给他交代的？嫁给咱家，那钱自然也是咱家的，别怕他。秦阳这个妈宝男终究是不忍心过于苛责他妈，这次就算了，以后可别这样了。我拿来订月子中心的钱，就这样被他们母子俩拿去了。秦阳是农村的，一路苦读到如今的大城市安家定居，我挺佩服他的。吃了那么多苦从大山走出来，自己成家立业后，把公婆从农村接了过来，让他们享受更便利的生活，这也是我喜欢他的点。为人踏实孝顺。我们的婚房是我爸妈全款买的，他怕住在一个屋檐下我不自在，住得远了需要帮衬的时候不方便，种种考量下，住在同小区不同楼栋是最合适的。于是在婚后，秦阳用自己的存款在我们同小区买了1套小户型给他爸妈住，美其名曰方便照顾我。我总以为秦阳事事为我考虑，如今看来并不是这样。我是独生女，爸妈有点积蓄，他们疼我，家里的3套房都在我名下。原本让秦阳来我家所在的省会城市工作定居，婆婆一家都不愿意，后来不知道秦阳跟他们说了什么，竟满口答应了。如今想来，大概是说了我家的财产问题。爸妈当时强烈反对，说秦阳小地方来的，难免见识短浅，心眼多，更舍不得我去迎合他一大家子的陈旧思想。可我内心坚定，认定了秦阳就是对我好，又不用嫁去他家，以后我们还是在一起的呀。有什么事我第一时间告诉爸妈。妈妈见我心意已决，边叹气边为我谋算，希望是我和你爸想多了，
多备点婚前财产给你，免得你吃亏。我原以为我们是因为爱情结的婚，没想到秦阳竟然藏着吃绝户的心思。就在我神思混乱的时候，婆婆犹豫着说道：“既然这样，那就再委屈瑞雪一段时间，小心一点，别被周琦发现了，拿住你的把柄。放心吧，妈，他挺信任我的，不会被发现。我们分开这么久，他根本没有怀疑。”秦阳自信道。我神思错愕，秦阳竟然出轨了。林瑞雪是他的助理，所以我孕期他加班到很晚。实际上是林瑞雪在一起，以让我能休息好为由的分房睡，原来只是在为林瑞雪守身如玉。我竟被蒙在鼓里这么久。孕期保胎，为了孩子，我们自然没有那方面的心思。但好在现在我知道了真相，还不算晚。我沉默地躺在病床上，睁眼到天亮。住院期间，我尽量不思考任何事，尽可能地让自己休息好。望着女儿稚嫩的小脸，我发誓一定要尽快离婚，将女儿的抚养权牢牢地握在自己手里。出院这天，我打了2通电话，一通打给我爸妈，一通报了警。警察叔叔，有人进了我卧室盗窃，有视频为证。除了我手机上拍到的视频，还有卧室的监控。安装这个监控原本是想生完孩子方便，想着一直和秦阳分房睡，也就没告诉他。没想到这时候竟然派上用场了。我原以为是秦阳拿了我放在衣柜里的现金给婆婆买金首饰，可视频里却是婆婆自己。这些钱是爸妈给我的现金，让我备着生孩子时候用。我装在包里，放在衣柜最底下，一直也没拿出来。现金足足有10万块，除了秦阳，我谁也没告诉。婆婆住在我们同小区不同楼栋，平时来往不是很频繁，但她熟门熟路，根本不像第一次翻找我的衣柜。10万块钱拿出来，只留了1万块的一叠放回包里，剩余9万块都被他装进了自己的手提包。拿完钱后，他还不忘拿出我的高档面霜，狠狠挖出一坨涂在手上。想必趁我不在家的时候翻过无数次，才能这样熟悉我的东西。当时生孩子生到脱力，医生护士喊了好几遍，家属都没找到人。原来是趁我生孩子的功夫，回家拿我的钱挥霍去了。警察看我刚生完孩子，在病房简单做了口供，本来就有视频证据明晃晃地摆着，入室盗窃是板上钉钉的事。可就算有，婆婆还是破口大骂我花点家里的钱怎么了？轮得到你们管吗？钱都是我儿子的，我想花就花。警察也觉得无语，那是周女士的个人财产，你的行为已经构成了盗窃。我真的是气笑了。秦阳觉得丢脸，好声好气地劝我：琪琪，多大点事啊？有必要报警吗？这不是我的项目资金没有回笼吗？先用你的钱垫上，妈带着也开心。等资金到账了，我还给你不就行了？我气得连连冷笑。你可别在这打肿脸充胖子了。你有几个钱在那装大头算？我妈风风火火地赶来，看着一圈人围住我，慌张地推开婆婆就抱住了我。爸爸也恨恨地盯着秦阳看，想到之前爸妈反对我和秦阳结婚，我的眼泪就流了下来。他们劝我看人要看长远，不要被眼下的小恩小惠收买。我却非秦阳不嫁。看着我那么坚定，他们最终还是松了口，只是默默地给了我很多钱，生怕我在婆家受苦。我真恨当时脑子进水恋爱脑，如今醒悟也不算晚。还好我有疼爱我的父母，这是我最大的底气。婆婆眼见事态不再受她控制，哭嚎着躺在地上。我们老秦家造了什么孽呀？娶了这么个儿媳妇，我也不是吃素的，我更是造了什么孽？摊上你们这一家人，离婚，
我妈对我竖起大拇指，眼神是久违的欣慰。她踢了一脚婆婆：“老登，把我女儿金镯子还给她，不然送你进去。”我妈一把夺下婆婆手腕上的金镯子，连带着蹭掉一层皮。我眼神犀利地瞪着秦阳：“剩下算你5万块钱，怎么还？还是让你妈进去？”秦阳这下知道害怕了，眼神哀戚看着我爸求助：“爸，我知道您疼爱琪琪，这次是我的错。琪琪刚生完孩子，孩子不能没有爸爸。您帮我劝劝琪琪，别再生气了。其余的钱我一定给他。”我爸像听到了天大的笑话似的，哈哈大笑。孩子可以没有爸爸，更不能有你这样的爸爸。我嫌恶地用消毒湿巾擦了好几遍金镯子，才轻轻地戴到我妈手上。这么好看的东西，就算要孝顺，也要孝顺自己亲妈。秦阳无可奈何，只能当场将剩下的5万块钱转给我，财产归还给我了。警察叔叔批评教育了秦阳和婆婆，婆婆蔫在原地一言不发。眼见事态不对，秦阳开始打圆场了。琪琪今天出院，大家都开心点儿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。我这就接琪琪回家，我和我妈都好好的伺候她。我眼神森冷，连连冷笑：“伺候我，不是说42天的月子都得问你同不同意吗？我怎么敢让你妈伺候？”爸妈也怒瞪着，甩开她要来扶我的手：“不用了，我们自己的女儿自己会疼。”秦阳见势，立马换了笑脸：“爸妈，您二老消消气，琪琪去您那边休养坐月子也可以，一切以她为主。等恢复好了，我再接过来。”我妈没啥文化没见识，怕她惹琪琪生气影响恢复，真是太无耻了。不还是不想让他妈照顾我坐月子吗？这算盘打得可真响。不生个孩子，真是不知道自己嫁的是人是鬼。我当然去我自己家坐月子，咱俩离婚，孩子也是我家的，和你没关系，不用你在那假惺惺的。听我这样说，我妈推搡着将他们母子赶出病房。婆婆又开始满嘴喷墨子：“离就离，生了个丫头片子而已。我儿子离了你，还能找个黄花大闺女，给我生个大胖孙。你一个生过孩子的女人，我看谁还要你？真是自信到离谱，都要绝后了，还想娶个黄花大闺女。”妈妈为我请了月嫂，在家里足足做了3个月的大月子，1个月2万8，3个月就花出去近10万。爸妈很开心，看着我和果果养得圆嘟嘟的样子，都说这钱花得值。妈妈更是每天新鲜水果不重样的给我吃，从来不用我动手，都是洗干净切好了喂到我嘴边。我感到幸福极了，更加无法共情年轻时爱惨了秦阳的自己。婆婆戴过的大金镯子，我们一致都觉得晦气，于是添了些钱换了妈妈喜欢的款。我的身体恢复得很好，果果成长得也很棒，只是离婚不顺利。登记离婚后，冷静期快结束之际，秦阳单方面撤销，生生耽搁了下来。我只能另等机会起诉离婚，只是这机会来得也太合适了。私家侦探那边拍到了秦阳和别的女人亲密的照片和视频，他们好似迫不及待了一样，在地库的车上一路连体婴似的颤颤巍巍地互相搀扶着到酒店。林瑞雪的身体时不时像触电般哆嗦，时而紧咬下唇，脸色潮红，一直到进入酒店房间。不一会儿，秦阳就从房间出来了，紧接着一个戴着鸭舌帽的男人从楼梯口安全通道进来，和秦阳耳语几句后进入了房间。等男人再出来时，抬头和不远处的秦阳对视一眼，秦阳又回到了房间。这个男人居然是秦阳大舅那个一举得男的儿子李伟伟。我差点惊呼出声。我知道秦阳要干什么，可我不急，既然能插足别人家庭，
也要承担该有的结果。渣男贱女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如今证据确凿，起诉离婚，我有100%的把握，秦阳会是无可抵赖的过错方。可我还是不敢赌。果果才3个多月，原则上来说，抚养权会无条件给我，但因为秦阳无经证，依照法律，孩子也有可能会判给无法生育的一方，所以我只能等秦阳的阴谋落实，等林瑞雪怀上秦阳孩子。自从我回家后，秦阳和婆婆乐得自在，没有一个人想起过我。他们忙着让林瑞雪生大胖小子呢。一举得男的伟伟确实名不虚传，林瑞雪果真怀孕了。他们终于想起了我。婆婆给我发消息：琪琪，你和杨洋快点去办离婚手续吧，拖久了你带着孩子不好再嫁。我不想亲自出面再面对这些烂人，将所有证据交给我的离婚律师，委托他全权代理我的离婚案件。秦阳婚内出轨无可抵赖，又因为林瑞雪怀孕，果果的抚养权自然是我的。秦阳净身出户，我每每恢复单身，林瑞雪挺着孕肚向我炫耀，她这一胎怀的是儿子。我鼓掌祝福，太好了，是 Y 染色体入侵，你们没救了。林瑞雪气得脸色铁青，抚着孕肚走了。我原本还在愧疚，拿林瑞雪当工具使了，现在看来，这种又蠢又坏的人，能用得上也算他的荣幸。虽然我已经得到了想得到的，但我不想轻易放过他们，这远远不够。好戏才刚刚开场。在我们成功离婚的半个月后，秦阳和林瑞雪办了婚礼。我收到了林瑞雪的婚礼邀请函，封面上的2人笑得热烈又灿烂。我等这一天好久了，精心打扮了一番，开开心心地去吃前夫的喜酒。婚礼上，我添加了大部分秦阳的亲戚乡亲们，他们原本都很警惕，不愿意添加，但我告诉他们，我有超市鸡蛋促销群，于是他们纷纷通过了我的好友申请，就连好几个林瑞雪那边的亲戚朋友也被我添加了微信。婚礼上，林瑞雪的孕肚已经很大了，婆婆也发了朋友圈，我们老秦家终于苦尽甘来了，我要抱大孙了，时机到了。晚上，在秦阳和林瑞雪洞房之际，我将秦阳和我的公经协议书发布在朋友圈，秦家可要绝后喽！某些人可生不出我这么可爱的闺女，无经证的前夫，也不知道现在怀着的儿子是怎么来的。祝愿小三妹妹可以享福做42天的月子吧。原本在婆婆发我给女儿喂奶照片后评论的那些亲戚，也都换了一副吃瓜的嘴脸。秦阳大舅，什么意思？秦阳的孩子不是自己的吗？疑惑表情。秦阳大舅捂嘴笑是吧？也许是你儿子的，谁知道呢？秦阳二姑，你可不要造谣，啥话都往朋友圈发，快删了。秦阳堂妹，妈耶，这都是得上电视的程度。林瑞雪，你什么意思？造谣我报警了。林瑞雪表妹，林瑞雪表姐，这是真的吗？表姐夫这可是喜当爹呀！狗头表情，偷笑表情，我畅快的直笑。这时，秦阳的电话打来了，他气急败坏：“周琦，你什么意思？婚都离完了，你还要这样搞我？我老婆知道了怎么办？”我冷笑：“怎么办？大办！”我又疑惑：秦阳无经证的事，难道林瑞雪不知道？挂了秦阳的电话后，林瑞雪的消息就来了。她一改往日的趾高气扬，反而一副低姿态。周琦姐，秦阳真的是无经证吗？我平静回复：是的，我们的孩子是公经，他和他妈也都知道。林瑞雪在崩溃的边缘，可婆婆说是你的问题，不能生了，才决定离婚的。难道他们全家都在骗我吗？我叹了一口气，
惋惜她的遭遇。事实就是这样。我发你一段视频吧。说罢，我将那天私家侦探拍到的酒店房间换人的视频发给了林瑞雪。我想，要是个聪明的，该知道怎么做了。林瑞雪先是找人将秦阳揍了一顿，没有留下任何痕迹，然后报了警。除了视频证据，她肚子里这个孩子更是明晃晃的证据。案子审理过程中，秦阳怕他妈担心，没告诉他妈，直说自己是不小心摔了一下，摔坏了膝盖。林瑞雪早就不见踪影了。婆婆气不过，转而来指责我，责怪我在朋友圈乱发有的没的，害得她失去儿媳。最主要的是不放心林瑞雪肚子里的孩子，她指着我大骂：“都是你这个丧门星克我儿子！你离瑞雪远一点，可别再克着肚子里的我大孙！”我哈哈大笑，问婆婆：“是秦阳的吗？”就口口声声你大孙。婆婆好像被我戳中了痛处，跳起来和我争辩：“要不说你克我儿子呢？你怀不上是你的问题，我儿子好端端的，这不离开你，马上就怀上了。”我笑得更大声了，故作深沉道：“其他的我不知道，他行不行的我还能不知道吗？”哈哈哈哈！要不说人至贱则无敌，婆婆最终还是给我下了命令：“1日 to 夫妻百日恩。”我儿子如今伤了膝盖，周琦你可要负责，伤筋动骨100天，你最少都要伺候我儿子3个月。我憋着笑说道：“哦，这样啊，我先问问网友同不同意。”于是我学着秦阳的样子在网上发帖：前夫出轨已离婚，被现任老婆打伤，前婆婆要我伺候她休养3个月，我该同意吗？并且了秦阳。问这个问题主要考虑以下几点：一，因为我生孩子说要做42天月子，前夫说不至于这么矫情。我认为膝盖伤了更不是啥值得矫情的事情，用不着休息。二，因为前婆婆1年多以前做过手术，她做儿子的应该体谅自己妈妈身体不好，不便于那么长时间的伺候她。再加上前公公婆婆因为各种事情耽搁，已经好几年没有回老家祭祖了，想早点回去扫扫墓祭拜祖先。三，我前夫身体本来就弱，需要多运动。从被打伤到现在已经卧床好多天没有活动了，我怕他休养太久不利于身心健康，他整天闷闷不乐。怎样跟他说他才能理解我的苦心？不想跟他掰扯太多，毕竟我还要照顾我女儿。吃瓜网友先是不明所以，后来看了秦阳关于老婆提出月子要做42天，该不该同意的帖子，都玩起了梗。网友一：怎么现在社会进步这么猛吗？前夫受伤了还要前妻伺候？我认真回复：玩个梗了，给大家生活添点乐子。网友二：前妻没有义务的，劝前夫哥和前婆婆善良，而且只是伤了膝盖，可不能坐月子让自己老妈伺候啊，不然就是不孝。爸爸妈妈还要回老家祭祖，祖先们都等着急了，抓紧出发吧，别耽搁了，最好亲自下去问问。网友三：自己妈妈1年前做了手术，可不能累着，膝盖就算断了也得自己洗衣做饭哈。网友四：被打了也要多活动哦，有益身心健康。我跟婆婆说，你可得好好活着，好好看着你儿子的下场。这些日子，我平静地出奇，看着果果一天天长大，长成和秦阳毫无关系的可爱模样，我的母爱简直爆棚。秦阳的案子审理结果下来了，在林瑞雪不知情的情况下，秦阳下药导致她昏迷后，诱导李伟伟实施强奸，秦阳被判了5年3个月，李伟伟3年5个月。秦阳的罪孽自不用说，李伟伟也是出了名的混混，他到处骚扰女性。刚和秦阳结婚那会儿，我可没少受到语言骚扰。
全都活该。婆婆整日哭天抢地，但毫无办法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秦阳锒铛入狱，看着我的女儿健康成长，又看着秦阳一家鸡飞狗跳。我更畅快了，林瑞雪的名声更是坏了。他爸妈声称不认这个女儿，原本只是秦阳公司的实习生助理，才23、24岁就被自己毁了人生。他打掉了孩子，远走他乡。作为过错方，秦阳净身出户，我早就接手了他的公司。没了那套80多平的家业，婆婆只能和公公回老秃家，忍受着村里那些大妈的嘲笑和排挤。爸妈退休了，全权接手了果果的教育，我则回到了职场，回到了自己熟悉的领域。如今公司业绩蒸蒸日上，我的家庭和顺美满，果果长成了小时候我的模样，爸妈含饴弄孙，好不惬意。而这正是我全新的人生。接下来我们来听下一个故事。又一次被妈妈虐打后，我发现了她在网上炫耀的帖子。18年前，我偷换了亲生女儿和闺蜜的女儿，如今我女儿被她养得肤白貌美，聪慧过人。她女儿在我这里吃糠咽菜，准备过几天就卖给老光棍。我费尽全力将我的女儿托举到了上流阶层。等她考上清北那一天，我再办个认亲仪式，把她抢回来。我静静看完，甚至点了个赞。妈妈不知道，我早就偷偷做过亲子鉴定。她所期待的认亲仪式将会成为她的噩梦，让她悔恨终生。刚看到帖子时，我并没有意识到这是我妈妈发的，直到看见发帖人的头像，一个镶着珍珠和蕾丝的小兔子发夹。这是向月月10岁生日那年，妈妈亲手做了送给她的。向月月就是妈妈闺蜜的女儿。当时我见小兔子发夹好看，也想要一个，妈妈却一巴掌朝我扇过来：“就你这么个贱货，能跟人家月月比吗？月月聪明又漂亮，是金枝玉叶的小公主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妈妈好像从来没有爱过我。”她给我取名李剑生，意思是下贱的一生。而月月是传说中璀璨的神珠，高低贵贱，一览无余。就连向月月的妈妈都看不下去，劝妈妈：“春兰，她毕竟是你的亲生女儿，改个体面点的名字吧。”妈妈却不屑一顾：“就她一个克死她爸的倒霉玩意儿，有个名字就不错了。”转头又笑眯眯看着向月月，眼睛发亮：“还是月月乖，有福气。我一看就喜欢。我给月月买了金锁金手链，快戴上看看。”妈妈恨不得把一切贵重的东西都送给向月月。从前我不懂为什么，如果向月月才是她的亲生女儿，那么一切就说得通了。然而，我的目光投向书包的夹层，那里面有我3个月前偷偷做的亲子鉴定书，里面清楚显示我的确是妈妈的女儿。那这个帖子又是怎么回事呢？思来想去，我决定去向月月家问个清楚，心里还抱着微薄的侥幸。万一呢？万一上次亲子鉴定做错了，向月月的父母真的是我的亲生父母呢？我见过向月月被众星拱月的样子，她好像没有烦恼，毫不费力就可以获得所有人的爱。如果我才是向家的亲生女儿，是不是也可以拥有那样的爱，不必再像阴沟里的老鼠那般惹人厌恶？妈妈带我去过向家很多次，大多数时候都是逢年过节，她带着亲手做的酸菜和酱料上门拜访。她曾说希望月月记得她的味道，但向家根本不需要这些。我家住在巷子里的老破小，向家却住在市中心的大别墅。向月月的妈妈名叫季云，据说当年读大学时，季云和我妈是同宿舍的闺蜜。季云长得漂亮，毕业后就嫁入豪门，跨越阶层。我妈嫁给了家境小康的我爸，婚后才发现他是个赌徒，房卖了，
车卖了，欠了一屁股债，我爸不堪重负，跳楼了。我妈就在这时候发现怀孕，刚好纪云也怀孕了，两个人预产期几乎一致。纪云见我妈可怜，就帮忙安排了隔壁的产房，所以换孩子这件事完全有可能。我按响了向家的门铃，保姆还记得我，大概因为我是所有来向家的人中最落魄的一个。他下意识朝我身后看看，警惕地问：“你一个人来找夫人？”我局促地点头：“是很重要的事。什么事？夫人很忙，我帮你转达就行。”我踌躇着，不知如何应答。就在这时，纪云牵着向月月的手回来了。小生，你怎么来了？纪云很温柔，他从不叫我李建生，而是回避了那个难听的字，叫我小生。我鼓起勇气走上前：“纪阿姨，我想跟您单独谈谈。”话一出口，纪云向来温和的面容微微凝固，他似乎预感到什么，转头嘱咐：“月月，你自己上楼看书，妈妈有点事。”好，向月月轻快地应了一声，像只花蝴蝶般上了楼。纪云这才把目光落回我身上：“我们去茶室聊。”茶室在别墅的偏角，很安静。他大概是怕打扰到向月月，一直到进了茶室关上门，才低声问：“你来找我，什么事？”我直接把妈妈在网上发的帖子给他看，又指出发帖人的头像是妈妈亲手给月月做的小兔子发夹，独一份 IP 属地也是本省。我如捏着，试探着：“季阿姨，有没有可能，我妈真的把我和月月偷换了？”纪云淡淡反问：“你的意思是，你才是我的女儿，月月是她杜春兰的女儿？”很奇怪，她的神情没有丝毫激动，很平静，像是早就知晓了一样。我不知道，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决定坦诚。我做梦都希望这是真的。可不瞒您说，我做过亲子鉴定，我的确是我妈的女儿。我把那份亲子鉴定掏出来，递给纪云。说起来，做亲子鉴定的钱还是他给我的。每次我妈带我登门拜访，纪云总用同情的目光看我，像月月被养得如花似玉，亭亭玉立，而我瘦得像只枯黄的猴。几次下来，纪云于心不忍，总会私下塞给我红包，叮嘱我别让你妈知道，多吃点好的。但我没有全用来买吃的，而是把大部分存下来，拿去做了亲子鉴定。我做梦都希望纪云能当我的妈妈。此时此刻，纪云翻完了亲子鉴定书，戒备的面容终于有所缓和。他凝视着我的脸，一抹难悠言的心疼之色从他眼中掠过。你是个好孩子，你看到帖子却没有去打扰月月，而是单独来找我，也没有哭闹着要认亲，而是主动拿出了亲子鉴定。你妈妈那样的品行，能养出你这样的孩子，也是奇迹。小生，你想知道这一切是怎么回事，是不是？我猛地抬起头，不由攥紧了裤子。您知道吗？纪云叹息一声，像是陷入了渺远的回忆。当初杜春兰偷换你和月月的时候，我其实看见了，她以为我睡着了，但我其实是装的，就想看看她大半夜想干什么，所以我全程都知晓。之后又悄悄把你们换了回去。我的手止不住颤抖，心也跟着下沉。我妈不知道你换回去了。纪云微微颔首，这些年你妈妈以为月月是她的亲生女儿，而你被她当成我的女儿，极尽折磨。我在她最困难的时候帮了她，她却这样恨我。我没有告诉她真相，一是害怕她事情败露，狗急跳墙，对我和月月做出不好的事；二是因为我的私心，我也想看看自以为偷换了女儿的她会落得什么下场。她看着我，目露悲悯，只是苦了你。最后一丝侥幸破灭，
心脏处的钝痛，此刻变成一把锐利的刀，反复翻搅，疼得我喘不过气。原来真相是这样啊！妈妈并不是真的讨厌我，而是讨厌纪云的女儿。可这又怎么样呢？承受伤害的始终是我。我只觉五脏六腑都在痛，忽然一股气血上涌，生生咳出血来。小声，小声，模糊听见纪云慌张的呼喊声。我晕了过去，再醒来时，我已躺在医院。医生告诉我，我得了胃癌，晚期，长期的不良饮食和过度劳累或许是诱因。如果治疗，应该可以再活个几年；如果不治，应该就是这2、3个月的事了。纪云悲伤地站在病床边，神色里带着愧疚。小声，一直瞒着你，是我不对。你不用担心治疗费，我可以不用了。我打断纪云的话，我不想治了，再治不过徒增几个月折磨而已。我咽下喉头的腥味，自嘲地笑了笑。我妈不想让我读书，一考好就打我。她也不想让我有朋友，发疯骂退所有试图关心我的同学。她想让我自卑自贱，只让我穿垃圾桶里捡来的最破最旧的衣服。我得胃癌，大概多亏了我妈给我吃的那些剩菜馊饭。我这个人早就已经废了呀！纪云泣不成声，小声，对不起。我默了默，空洞的眼神看向天花板。纪阿姨，我想拜托你一件事，你说你把我和月月换回来的事，不要告诉我妈。纪云微微一顿，可他帖子上写了，等高考出分，他就要举行认亲仪式，把月月抢回去。他那时总会知道的，那就等那时再告诉他。我在心里默默算了算，高考出分还有快2个月呢，那时候我也差不多该死了。这些年，我对妈妈的期待和爱早就被磨没了，如今剩下的只有怨，只有恨。得知真相后，这种不甘和怨恨更甚。若我不是她的亲生女儿，我还可以说服自己，或许这世上还有人爱我。可我是她的亲生女儿啊！我好恨，恨到希望当她得知真相时，一切已来不及弥补。我就是要让她永生忏悔，让她痛不欲生。你个小贱货，瞎做什么？还闹到医院来了？我哪有钱给你治病？病房的门被大力推开，我妈吵吵嚷嚷就进来了。我看向纪云，她面露难色。之前你吐血晕倒，我就给她打了电话。杜春兰吃了一声，什么吐血晕倒，都是装的。她这种小贱皮子，我最了解了，就是故意博同情，屁事没有。她快步走到病床边，正要拽我起来，忽然惊叫一声：“怎么回事？你！”我脸色萎黄，唇边带血，手上插满了输液管，而这些他好像统统看不见。他只是盯着我穿的拖鞋，怒气冲冲喊：“这是向家的拖鞋，我见月月穿过的。你去向家找他了？你是不是嫉妒月月，想打扰他高考？”这句话每个字都在我意料之中，本就绝望的心又往下沉了沉。我别过头，不想说话，杜春兰却一巴掌呼过来：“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人家月月是考清北的料，要是被你干扰没考上，你负得起责骂你？”我反问：“我为什么要对他负责？”杜春兰气急，又要给我一巴掌，被纪云拽住了手：“有你这么当妈的吗？”小生躺在病床上：“你不闻不问，他刚查出来胃癌，你知道吗？”杜春兰一愣，嗤之以鼻：“胃癌？装的吧？病历就放在床头，你但凡对他上点心，也不至于这么荒唐。”纪云把我的病历塞给杜春兰，我知道他这样做是希望杜春兰对我好一点，但很显然他要失望了。杜春兰翻了翻病历，没看我，反而瞟了眼纪云，那一眼幸灾乐祸。依我看，杜春兰观察着纪云的表情，意有所指。得了这个病，
要怪就怪他基因不好，天生命贱，反正都晚期了，干脆顺应命数，别治了。纪云忍不住爆发：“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你这样对得起小生吗？我怎么对不起他了？”杜春兰叉起腰，下巴昂起。我煞费苦心给他谈了门好亲事，村口的赖麻子，虽然残了条腿，但年纪大会疼人。本来彩礼都说好了，现在他癌症晚期，没多久可活，人家肯定不娶了，白费我一片苦心。纪云嘴唇颤抖：“杜春兰，他还不到18岁。”杜春兰唇角微勾，就是因为他年轻，我才要为他早做打算。他跟月月不一样，要啥没啥，一无是处。如果不趁着年轻嫁出去，哪还有男人要？纪云气得胸口直喘，我麻木地望着病房的天花板，习以为常。幸好我早就不对他抱有期待了。我清楚杜春兰不可能爱我，纪云的关心也不是为我，他只是在后怕，如果他的女儿真的被偷换，如今会过着怎样生不如死的日子？从始至终，没有人真正关心我。我只是很好奇，妈妈，等你知道你的亲生女儿其实是我，你会不会因今日的所言所行痛彻心扉？在杜春兰的强烈要求下，我被带回了家。正好，我也不想治了，活着对我而言太苦了。这次回家后，杜春兰就不让我出门了，她怕我去打扰向月月。还有几天就是高考，她要排除一切不利因素，为向月月保驾护航。她似乎忘了，我也是要高考的。原本杜春兰压根没打算让我读高中，但我成绩太好，以全区第1名考上了最好的高中，还压了第2名的向月月一头。杜春兰大怒，把我吊起来打了一夜，直到一所3流高中许诺了高额奖学金，希望我能入读，他才勉强同意送我入读3流高中。奖学金我自然是一分没有拿到，1日3餐全靠勤工俭学和纪云偷偷塞的红包。从此，我学会了藏拙，故意避开正确答案，考得越来越差。杜春兰却越来越开心，她频频给我洗脑：“你呀，就是下贱的命，在不属于自己的位置上，终究原形毕露。人家月月才是真正的公主。你看，这次全区统考，她又拿了第1。她向我炫耀，向月月，向一个个妈妈炫耀自己的孩子。而高考之后，就是她蓄谋已久的丰收时刻。高考这天，我原本是打算去考的，虽然身体越来越差，但我还是想给自己一个交代。可天还未亮，杜春兰就把我摇醒：“妈妈花了好大功夫，又给你说了门好亲事，人家不介意你快死了，也不介意你身体弱生不出娃，嫁过去就是享福。”她眼中闪烁着兴奋诡异的光，把我从床上拽起：“你看，人家已经来接你了，先去培养培养感情。怎样的人家愿意娶一个素未谋面的将死之人？”我反握住杜春兰的手，望向她的眼睛：“妈，我没多久可活了，让我去高考吧，最后一次。我想，这是我最后一次给他的机会。若他对我还残存一点点感情，我就把真相告诉他。”可杜春兰想也没想，又是一巴掌呼过来：“你还想高考？做梦吧！少废话，赶紧起来！”我松开了手，紧接着被塞进一辆逼仄的小车，里面死气沉沉，弥漫着一股难闻的气味。而我的身旁躺着一具新鲜的男尸，我立刻懂了，原来是要送我去配阴婚啊！我瞬间放松下来，死人有时候比活人更让我放心。比起和杜春兰相看两厌，我倒宁愿和死尸相处。副驾驶坐着男尸的母亲，见我乖顺，还算满意。她告诉我，他儿子刚去世不久，准备带回村发丧，而杜春兰把我卖给了他家。
当南尸的媳妇，按他们村的说法，人死后49日之内，由于死者的执念让其灵魂还在阳间徘徊，并不宜配阴婚，需要等749日之后，死者执念消散，灵魂坠入阴间，才可以举办配阴婚仪式。今天接我，就是想让我先跟男尸培养感情，等49日后再举办阴婚仪式。那时候我也差不多该死了，我不哭不闹，顺从了这一安排，村里的日子比在杜春兰身边舒坦不少。我每日看看男方的照片，吃祭品，不用干活不会被骂，享受我生命中最后也是最安宁的日子。直到20天后，杜春兰兴冲冲来接我。杜春兰和买家商量好，要接我离开3、4天。我算算时间，该是出高考分了。车上，杜春兰满面春光，掩不住的兴奋。月月考了是状元，清华北大抢着要，现在记者都在往他家赶，就等着采访他。我倚着后座，面无表情。所以呢，关你什么事？杜春兰白了我一眼，自信满满的昂起下巴，等着瞧吧，一会儿给你个大惊喜。车直接行驶到向家小区门口，各路记者已把向家围了个水泄不通，而向月月站在最中间，正在分享她的状元感想。我最感谢的是我的妈妈，高考这1年，她一直陪在我身边。月月，纪云不是你妈？杜春兰忽然打断向月月的发言，她嗓门大，憋足了劲儿，鬼哭狼嚎，硬是拽着我的手腕，冲到了向月月面前。月月，我才是你妈妈。我今天才知道，18年前你被医院的护士报错了。一语落下，现场顿时炸开了锅。记者们嗅觉敏锐，纷纷将镜头转向杜春兰。她得了关注，底气更足，一抹眼泪开始哭诉。我就说这些年怎么看着你如此亲切，原来你才是我女儿。血脉的亲缘是旁人代替不了的。向月月脸色苍白，被杜春兰的话吓得声音颤抖。杜阿姨，这种话可不能瞎编。我没有瞎编。杜春兰信心十足，望向月月的目光充满了贪婪和慈爱。你要是不信，我们可以去做亲子鉴定，你就是我的女儿。而这个贱种，他顿了顿，怨怼的目光投向我。我说我养了他这么多年，怎么一直养不熟？原来根本不是我亲生的。闪光灯此起彼伏，照在我的脸上，我还没来得适应，就被杜春兰一把推向前。纪云，你的女儿，我还给你了，你也把我的月月还给我。不要！向月月吓得扑进纪云怀里，紧紧抱着不撒手。我才不要做你的女儿！你对自己的女儿下手那么狠，当初小生比我成绩还好，你却为了高额奖学金把她送进3流高中。她从来没有吃过饱饭，穿过新衣，身上永远伤痕遍布，现在还得了胃癌。做你的女儿太可怕了，我绝对不可能是你的女儿。纪云搂紧向月月，轻而坚定地安慰：别怕，月月，你就是我的孩子，这点永远不会变。杜春兰恍惚后退一步，似乎被向月月的话刺痛，捂着心口流泪。月月，这些年我待你如何，只有你最清楚，这是源于血脉的亲近。如果换你在我身边，我绝不会那样对你。要怪就怪这个小贱蹄子基因不好。够了！纪云厉声喝断，将向月月护在身后。杜春兰，你说小生是我的女儿，却一口一个小贱蹄子喊她，你究竟是有多恨我，才会编出这样的谎言？再者，18年没人发现的真相，怎么高考一结束，就有护士冒出来公开？杜春兰被他几句话问得哑口无言，避重就轻道：总之一句话，做亲子鉴定，做完以后，你把月月还给我，我把李建生还给你。说到此处，
他眼中划过一抹得意，挑眉道：“只可惜李建生他没福气，马上就要被认回豪门了，却到了胃癌晚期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已经给他找好了归宿。他冥婚的对象家很有钱，连彩礼都给了30万。”他得意洋洋，期待看见纪云脸上痛心疾首的神情。可纪云只是把向月月搂得更紧，目带歉意地问我：“小生，我实在忍不了了，可以说了吗？”我忍着胃部的绞痛，点了点头。事到如今，这场持续18年的闹剧也该收场了。我已至生命尽头，不再期待得到爱，只希望伤我者不得安宁。杜春兰被我俩的眼神弄得不安。什么意思？你们背着我干了什么？纪云看着他的眼睛，18年前根本没有护士偷换小孩，不是吗？春兰，你我都知道，偷换小孩的人是你呀。杜春兰岂会被他一句话吓倒？他拒不认账。谁告诉你的？居然编出这种瞎话！没有谁告诉我，是我亲眼看到的。纪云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向月月，深吸一口气说：“当初你偷换了2个孩子，但你不知道，你走后，我又偷偷换了回来，肉眼可见。”向月月长长的舒出一口气，杜春兰的脸色却从不屑到震惊，到僵硬，再到恐惧，短短几秒钟，表情多番变化，最终化为不敢相信的跳脚。不可能！你撒谎！从下车到现在，杜春兰第一次真正破防，她整个人都处于红温状态，不顾一切扑向向月月。我不信，月月就是我的女儿，是我用尽心机托举起来的女儿，我让她受最好的教育，最多的宠爱，怎么可能会弄错？向月月一个闪身，任凭杜春兰扑了个空，摔在地上。他朝杜春兰吃了声：“小生做你的女儿，真是倒了8辈子的霉。”杜春兰的胳膊被磕破，她却顾不上疼，转过头，一双血红的眼睛看我。或许直到此时此刻，她才第一次发自内心观察我。我和她一样的深窝眼、驼峰鼻、长圆脸。曾经她对此很不满，把这些归因于生活习惯的相似。他希望月月像他，却视我的相似为耻辱。他嫉妒纪云比他嫁得好，把所有的怨气发泄到我身上，而如今回旋镖扎在了他自己身上。妈妈，你不是吵着要做亲子鉴定吗？我请纪云拿出保管在他那里的亲子鉴定，亲手递给杜春兰。其实我早就做过了，因为我真的希望纪云阿姨是我妈妈，但很可惜，我的亲生母亲是你，真让人失望。杜春兰嘴唇微张，整个人仿佛被冻结，无法动弹。片刻后，她颤抖着抬起手，接过鉴定书，可没等她翻开，我终于强撑不住，喉头涌出一股鲜血，逐渐倾斜模糊的视野中，我看见杜春兰不顾一切向我跑来。他颤抖的声音在喊：“小生，我的小生啊！”我昏迷着，隐约听见杜春兰的哭声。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被换回来？不应该是他呀！我听见医生和他说话，病历显示病人青霉素过敏，用药注意。砰的一声，有什么重物掉落在地。杜春兰喃喃道：“青霉素过敏，和我一样。我以前竟然没发现。如此小众的过敏源，如此有遗传性的巧合，似乎都在昭示我与她的母女关系。其实，只要杜春兰曾经带我看过病、输过液，她就会发现。可是没有，每次生病，她都是放任我自生自灭，因此才会错过我与她身上的诸多雷同。医生又说，现在的药只能帮她减轻痛苦。1个月前你们来的时候，如果好好治疗，他应该还能活个1年半载。但现在病情扩散，已经控制不住，没有再治疗的必要了。”杜春兰反问：“
什么意思？你是说我的女儿活不了几天了？不等医生开口，他忽然扯开了嗓音，发疯一般跪下抱住医生的大腿，求求你，救救我女儿！她是我唯一的女儿啊！她死了我怎么活？你要是救不活她，我就天天来你们医院闹，我从你们医院的天台跳下去。医生大概是见惯了医闹的，压根不吃他这一套。之前不是你说不治的吗？这会儿想起扮演爱女儿的好妈妈，有什么用？杜春兰跌坐在地，眼神空洞，失去焦距。我那时候以为她是别人的女儿。医生冷冷地注视着她，言语间尽是厌恶。别人的女儿就能拿来卖了换彩礼？你这种心肠狠毒的女人，不配为母亲！少在这里装慈母了，恶心你女儿，也恶心我们这些旁人。有这个医闹的闲工夫，不如好好陪你女儿走完最后一程，让她过几天好日子。我在模糊中听见这话，恨不得立马就死。我不想让杜春兰陪我。如果地狱无她，那么地狱一定是比人间更温暖的存在。可我还是没死成。医生把我抢救回来，嘱咐杜春兰要趁我清醒，把该说的话抓紧说了。我与杜春兰有什么话可说？我闭上眼，装听不见。杜春兰却在我耳边喋喋不休，小声：“妈妈对不起你，妈妈不知道你被换回来了。早知道是你，妈妈一定会把世界上最好的一切都给你。这些年你受苦了，妈妈会弥补你的。你有什么愿望，妈妈一定满足你。你跟妈妈说说话吧。妈妈后悔呀。”她在我旁边涕泗横流，吵得我心烦。于是我开口，确实有一个愿望。杜春兰的眼睛倏然亮起来，像是重新燃起希望，带着讨好朝我贴近。什么愿望？告诉妈妈，妈妈一定帮你完成。我讽刺地扯了扯嘴角，看着她，冷冷道：“我希望从来没当过你的女儿。能完成吗？”杜春兰眼中的光芒渐渐熄灭，无尽的失望和痛心将她淹没，让她几乎无法站立。过了许久，她捂住脸，失声痛哭，而我只是背过身，要哭请出去。我不想听见你的声音。杜春兰知道我不想和她说话，安静了许多。她只是无微不至地照顾我，或是坐在床边，贪恋地看着我。我的病越来越重，清醒的时间很少，但偶尔醒来，几次听见病房外闹哄哄，有人在咒骂杜春兰。我才知道，那天杜春兰闯入向月月采访现场的视频，在网上疯狂传播，无数网友替我声讨，说杜春兰不配为人母，还要求杜春兰放弃对我的监护权，不要在我身边碍眼。纪云出于同情或是愧疚，提出由他来照顾我，并且承担我的治疗费用。杜春兰把他轰出去，都怪你，为什么要换回来？就算换回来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这么多年，你看着我折磨自己的女儿，却对你的女儿视如己出，你很爽是吧？我确实不是一个好母亲，但你也不是什么好货色。纪云被他说的脸青一阵红一阵，给我的医院户头留下一笔钱，走了。还有其他提出要照顾我的网友，杜春兰通通不听，把这些声音关在门外，一心一意陪着我。真可笑！我最恨的人是我的监护人，死到临头还摆脱不了，还不如赶紧死了算了。等着我死的还另有其人。配阴婚的那户人家顺着新闻找了过来，七七49天快到了，他们要拉我回村里成婚。杜春兰说把彩礼退给他们，这阴婚不配了，对方却坚决不肯。你把女儿卖给我们，就是我家的人，必须入我家的坟。你说借他出来用2、3天，我们同意了，哪知道你有借无还。既然干出卖女儿这种事儿，现在就别装圣母。这家人不是善茬，说着就要来抢。
当初配阴婚的时候，杜春兰精挑细选了这户人家，就是因为对方不好惹。她想膈应纪云，期待看见纪云因此痛不欲生的模样，可最终却报应到她自己身上。眼看那户人家就要碰到我，杜春兰和他们厮打起来，她抄起我的拐杖，发疯似的向前挥去。对方不是吃素的，当他挥舞着拐杖过去的时候，对方眼疾手快，抓住他的胳膊，用力一掰，骨头发出一味的咔嗒声。只听杜春兰痛嚎一声，手上的力道松下，拐杖也落到地上，可他还是没有放弃。他踉跄起身，用头狠狠撞向所有试图抢走我的人，咬住他们的耳朵、鼻子、脸颊，用力撕扯，硬生生撕了几块肉下来。休想带着我女儿，她就像一头龇牙咧嘴的兽。那家人虽然彪悍，但从未见过这样不要命的打法。惊惧之下，拿了退回的彩礼走了。杜春兰气喘吁吁，她没顾着治伤，转过头朝我邀功，小声：“你看，我把他们赶走了。”她的眼睛亮晶晶，带着期待：“妈妈可以为了你豁出这条命，妈妈真的很爱你，爱到可以不顾一切。小生，你原谅妈妈吧，好不好？”她的脸因激动而涨红，似乎终于找到理由证明自己。那双浑浊急迫的眼睛盯着我，试图在我脸上找到一丝谅解。可我只是平静地看着他，轻飘飘反问：“可是他们之所以会来，不是你造成的吗？如果不是杜春兰把我卖了，怎么会发生今天这一出？而他居然还想借此朝我邀功，省省吧！你身上受的伤，不及从前你伤我的1/1000。”杜春兰愕然失色，认命地低下了头，整个人仿佛陷入了寒冬，只剩颓丧萎靡。我心中有种悲凉的快意，血脉相连的母女沦落到这样的境地，我早已不再期待她的爱，但我也没有放下那句原谅，就算我不死，也永生永世不会答应。又过了几天，到了我18岁的生日，这天我像是回光返照，精神变得格外好，终于熬到18岁。死前，我还有一件事想做。杜春兰小心翼翼来到我床前，说要送我生日礼物。她亲手做了一只发夹，一只镶着珍珠和蕾丝的小兔子发夹，比向月月10岁生日那年做得更大、更华丽。小生，这个小兔子发夹，你之前不是很喜欢吗？妈妈做了个更好的给你。她捧出发夹，想要给我戴上。10岁的我想要，杜春兰把我打了一顿。而今18岁的我已经不想要了。我看着发夹，淡淡说：“这一个没有当初你送给向月月的好看。”拒绝之语却让杜春兰欣喜若狂。小生，你想要原来那个对不对？妈妈这就去找向月月还回来。小生，你等着我，我很快回来。他以为我还会接受他的礼物，但我只是故意支走他。杜春兰前脚刚走，我就忍着疼痛打车去了派出所。今天我18岁了，可以更改自己的名字了。我在派出所把剑生改为了剑生。剑生，看见众生，我愿见星辰宇宙，见山川流岚，见春树暮云，见河清月落。剑生，见幸福，告别今生，来世请让我见见幸福吧。番外，再度睁开眼，我发现自己重生了，重生成了一个婴儿。杜春兰正将我抱在怀中，休息时也不肯撒手。纪云就在隔壁的病床。这一世，杜春兰没有偷换孩子，她给我取名剑生，跟死前我自己改的名字一样。她看我看得跟眼珠子似的，抽血做鉴定，确认我是她的孩子无误，才抱回家中。看着她这一系列举动，我清楚杜春兰也重生了。她想要弥补上一世对我的亏欠，
恨不得将一切他拥有的都给我，就像上一世他对向月月做的那样。我只是一个婴孩，不会说话，也没有独立生存的能力，不得不依靠他长大。我需要时间为独立积蓄资本。我本就聪明，上一世在他的打压下，尚且能够考上最好的高中。这一世，杜春兰竭尽所能地支持我，我如虎添翼，成绩名列前茅。就算偶尔失误，杜春兰也是满脸慈爱。没关系，我的女儿就是最棒的，妈妈永远爱你。与其说这话是给我听的，不如说是给她自己听的。唯有如此，能弥补她内心的悔恨。杜春兰精心调理我的饭食，替我养胃。10岁那年，她亲手做了一只镶着珍珠和蕾丝的小兔子发夹，和上一世送给向月月的一模一样。她以为我会喜欢，可我只看了一眼就别过头。不知道为什么，看着这个发夹就膈应，好像之前在哪里见过，很恶心。杜春兰吓得脸色惨白，立刻将发夹扔进垃圾桶，好像生怕我想起来什么。她似乎没有发现我也重生了，又或是发现了，却寄希望于感化我，让我忘记过去的一切。12岁那年，我考上本地最好的初中，立刻要求住校。杜春兰舍不得我，希望我在家多陪陪她，可我只是皱了皱眉，流露出不耐烦，她就忙不迭同意了。只要我开心，她就同意我的一切条件。不过她还是担心我的胃，每天做了饭菜送到学校，保证我营养均衡。看着她殷殷切切地忙活，我却依然感觉自己是个局外人。上一世备受虐待的我，似乎飘在半空，冷冷看着杜春兰所做的一切，再感叹一句：原来被她爱是这样的感觉呀，也没什么了不起的。上一世我无比渴望得到的爱，这一世唾手可得，我却已经不再期待。15岁那年，我参加中考，上一世我考了全区第1，而这一世我考了全市第1，顺利入读最好的高中，和向月月做了同学。大多数时候，我的成绩压他一头。杜春兰时常拿着班里的成绩单发呆，有时我能听到他口中念念有词，早知道靠我自己也可以养出这么优秀的女儿，上一世何必偷换孩子。又抹了抹眼泪，幸好还有这一世可以弥补。等小生考上清华北大，我就带她去纪云面前，让她看看，就算她嫁入豪门又怎样，我的女儿就是比她的优秀。都第2世了，她居然还想着跟纪云攀比，本性难移。这一世，我顺利参加了高考，是状元，从向月月变成了我。得知记者要来采访，杜春兰得意洋洋，精心打扮。她还给纪云拨电话，让纪云和向月月准时收看我的采访。采访中，记者问我：“你已经成为市状元了，下一步还有什么愿望想实现？”我的目光从记者脸上移开，看向后面的杜春兰，微微偏过头，似笑非笑地问她：“妈妈，你还记不记得之前我快死了，被抢救回来？你问我有什么愿望吗？”杜春兰兴奋的笑容顿时凝固。这一世我没有被抢救过，那是上一世的事。当时我的回答和现在是一样的。我看着她，一字一句清晰无比。我希望从来没当过你的女儿。杜春兰浑身瘫软，似乎失去了所有力气。她哽咽着，带着哭腔，绝望地问：“你也回来了？”我点点头。她又问：“18年了，你有没有哪一刻原谅过我？”我摇摇头，从未。若是这样原谅，我对不起上一世的自己。那些痛苦悲怆的记忆还停留在我的身体里。他不是爱我，他只是爱他自己塑造出来的慈母形象，一个为女儿无私奉献、不择手段的母亲。换做谁是他的女儿，
都无所谓。采访结束后，我收拾行李，离开了这个家。今后我不会再回来了，你好自为之。杜春兰无力地站在门边，她自知没有挽留的资格，只是默默看着我，而我一次也没回头。从此挣脱束缚，我要见星辰宇宙，见山川流岚，见春树暮云，见河清月落。今生的幸福由我自己给，见生，见幸福，这一世我一定可以看见。